还在犹豫不决吗？新手小白买家具，如果不想遇人宰割，你可以线上直接找杨师傅免费咨询，直到品牌、照片、影片、保险等人力可以参考产品，就能提供专业建议给您。不管你是要买沙发、大门、流理台、提缸、马桶、床垫、衣服，不管是进口品牌、国产品牌、东南亚品牌，价格淘宝货，还是想要直接找 MIP 工厂定制，设计量材质、使用方式、实用性，还是要询问你如何后续保养维修，品牌是否有好评、店家评。家具小白免费线上咨询，也能协助进口国产甚至工厂购买。私信本专或 Line 找杨师傅。